回来，首先来看美国国内消息。当地时间23日，美国纽约检方宣布，将因阿片类药物滥用危机起诉罗切斯特药物公司以及该公司的首席执行官劳伦斯·杜德。这是全美首家大型药品经销商遭联邦控罪。为打击类鸦片药物泛滥危机，因应止痛药成瘾问题，联邦政府采取了全新策略。当地时间23日，美国前十大药品经销商罗切斯特药品经销公司及其前首席执行官劳伦斯·杜德、前法务长皮特·鲁塞夫斯基被提起指控，这是全美首家大型药品经销商遭联邦控罪。罗切斯特药品经销公司被控在2012年至2016年间，向药房分销数以千万剂止痛剂强考酮、芬太尼和其他类鸦片类药物。即使其内部员工发现有些客户很可疑，公司仍然继续对外分销。罗切斯特药品经销公司前首席执行官杜德和前法务长皮特·鲁塞夫斯基均被指控密谋分销毒品和密谋诈骗联邦政府。75岁的杜德和53岁的皮特·鲁塞夫斯基最高可判处终身监禁。检方指出，罗切斯特公司在2012年至2016年间发现了8300个可疑订单，其中包括数千个强考酮订单，但仅向政府提报其中4个。在此期间，罗切斯特公司的强考酮片销量增长近9倍，从470万增加到4220万片；芬太尼销量从2012年间约63000剂增加到2016年间的130多万剂。与此同时，杜德的薪水每年激增至150万美元。纽约南区联邦检察官表示，这是第一次有药品经销商及其高级主管被控贩毒。贩卖毒品正助长类鸦片类药物蹂躏全国，我们将竭尽全力打击类鸦片类药物的危机，对象从街头贩毒者到非法经由公司董事会分销毒品的高级主管。罗切斯特药物公司是美国十大医药产品经销商之一，拥有1300多家药店客户，每年收入超过10亿美元。类鸦片类药物成瘾是近年来美国凸显的一个严重问题。根据美国疾病控制与预防中心的数据，2017年美国有7.2万人死于滥用阿片类药物，这一数字甚至高于当年死于车祸的人数。汉尼卫视高宁编译报道。再来看体育方面的消息。猛龙带着赛点回到主场，迎来和魔术第5回合较量。首节比赛，猛龙洛瑞状态火热，拿下猛龙队前9分。猛龙也在他的带领下打出一波22-3的攻击波。首节比赛结束，猛龙暂时领先16分，魔术连续突破内线，试图缩小分差。鲍威尔抡锤重扣，将比分领先优势拉大到20分以上。半场战罢，猛龙主场67-47，暂时领先20分。一边再战，伦纳德连续命中2记3分。扩大比分优势，随着麦卡威突破上篮命中，三节比赛结束，猛龙暂时领先29分。进入末节比赛，双方的分差已经来到30分以上，巨大的分差让比赛沦为垃圾时间。最终，猛龙主场115-96大胜魔术，总比分4-1，晋级下一轮。76人坐镇主场，迎来与篮网系列赛的第5场比赛。首节比赛，76人打出非常强硬的防守，完全没有给篮网任何轻松得分的机会。在恩比德带领下，76人开场就轰出一波14-0的攻击波，随后在恩比德下场后，篮网通过挡拆拿下比赛第1分，但他们并没有因此找到比赛感觉。76人随后打出一波14-4小高潮，进一步拉开比分。首节战罢，双方战成32-15，76人在首节就取得17分领先优势。次节比赛，76人火力不减，第一节手感不佳的雷迪克在第二节找到手感，飙中2记3分，砍下6分，而篮网的手感依然糟糕。外线投篮频频打铁，内线进攻完全被76人限制。半场结束，双方的比分已经来到60-31，76人将领先优势扩大到29分。一边再战，76人继续大举进攻，一度将分差扩大到39分。随后，双方陷入艰苦的拉锯战，两队分差一直维持在35分左右。三节战罢，比分定格在95-64，篮网将分差缩小到31分。末节比赛，篮网在开场追分无果后，派上替补球员，比赛也彻底失去悬念。库鲁兹和博尔登在比赛最后时刻发生了冲突，最终库尔兹、博尔登和门罗都被驱逐出场。最终，76人以122-100的比分轻松击败篮网，以4-1的大比分进入第二轮。
以上就是今天的汉天卫视晚间新闻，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赵子彤，祝您度过一个愉快的夜晚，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